各位乡亲，大家好！非常感谢大家喺无限中间等强中来研究客家法方语文嘅应用。唔先讲本文之前呢，再从重点重复又重复又重复，同大家报告不同国家、不同族群、不同地方、不同行业啊，都各有不同嘅语言、语言、文史。文艺，同时歌词曲嘅用法方面呢，也有所不同哦。所以研究客家语、客家文，要有法度、程度、正确度等三度加八项嘞啊。怎有法度研究好些客家嘅话语，所以希望客家语言嘅组合方面呢，嘅教学嘅先生、小事等等大家啊，可以来熟络。嘅方面嘅客家嘅语言，天意呢，經常各位中鄉親大家，我哋錄音多參考多聽，主嘅方面多看，本文多讀啊，客家語、客家文自然就會通順而流利，同時承接順客家優美嘅語言一點呢，相信各位鄉親知道。再講呢，一個最近啊，有一個海關嘅關稅啊，就像是唐朝嘅開國大將陳傲金所講哦，此山是我開哦，此樹是我栽，愛想要想過此路啊，留下買路財一樣哦，一個雖然是司機，但是地道裏呢。有一個有嘅素材，也就會同大家報告講啊，不管是團練嘅、唱歌嘅、做司機等等方面呢，對一個語言嘅結構啊，相當嘅咧注意安尼嚇。雙語有就講客家醫學用語嘅非法音呢，非法方面呢，同基本嘅課程醫護用語一個綜合同本大家來。一個參考，同時非常嘅感謝台南大學嘅博士生李文鳳個先生啊，非常熱心整理出來，希望大家來參考安尼嚇。一個基本嘅所謂報圖嘅呢，就是高雄醫學大學醫學院同其他醫院一個醫護用詞。用私人嘅客家語啊來彙整，提供本各位鄉親來知道、來了解安尼嚇。同時，做語言方面呢，在語言方面啊，客家語、客家醫學用語在非法之中，也就會講啊，客家醫學用語非法嘅一同義啊，一個一是阿雄在阿公去提嘅檢查。一個基本嘅一講嘅呢，就是醫學用語嘅詞類，用客家實驗化一個錄音本大家嚟做個參考。一個頭多所講嘅兩個啊，雖然是講啊一個醫學方面咯，但是希望大家嚟熟絡嚟運用轉變為商業用語，那係用嘅適當，應用適當啊，副品質好啊。語言同發展覺得有利益度，所以同時亦可提升客家族群嘅地位。所以一點呢，希望大家多語言啊方面啊，多來提倡醫學客家用語安好。好啦，咁樣提嚟就本文，就提嘅分別是講啊一般用詞。按個高數強、高數創作性比較多講用詞安尼嚇嘅總會一百普音，頭都同大家所報告講啊，一個不同地方也有不同嘅語言嘅出現咯，所以基本嘅就報告之中啊，多少有不相同嘅素材安尼嚇，一個用南部語言嚟做一個報圖，第個呢個偏可以按偏叫做變嚇通。托翁通爽安啊，語言所做嘅呢，大部分都係三項，偏通爽。第二
医院医院一个就医院一个医院，但是北部乡村是个医院医院讲医院第三 X 光检查X 光检查X 光检查，又有客话又有人讲周天讲周天讲第四出血就抽血出血一个血字呢，北部有讲血同血嘅字就分别出血第五呢内科内科逐個慢啲話因為如果你唔曉得講下嘅，就慢慢嚟談內科內科第六外科外科就等於外科第七小兒科就小兒科小兒科小兒科第八骨科骨科就是骨科第九牙齒一個有個牙齒一個牙齒第十皮膚科的皮膚科第11神經科第12一個婦產科第多啲呢有個產房第13精神科精神第14個眼珠不用這個眼珠同眼珠有兩眼眼科一個第15一個福建福建北部鄉村福建県同建有兩眼福建第16腫瘤科第17口腔17口腔口腔18泌尿科泌尿科19傳染一共傳染傳染染先鋒嘅染傳染我講傳染第20傳染就是傳染的意思傳染傳染的意思22胸腔科胸脯皮膚嘅22檢驗檢驗一個23掛號一個中間同大家再提過一啲國語同華語同客家話吧差異點掛號嘅1、2、3、4上嘅專業嘅相差1點一個掛是國語提起上要變成提一上客家話號個號提起上變成提上掛號第24體重就體重25一個身高量身高第26一個血北部鄉這個血糖27血壓28血壓28尿酸
一个国语跟客家话实现是差异音啊。体系上，客话第4声，客家话就是第1声啊。第2声，那个客家话国语第2声就是客家话第3声哈。29汉线就汉线。医生就医生啊。那个医师啊，又讲医师。30怀孕就是怀孕啊。有生就是这个怀孕啊。同怀孕又讲有生，有另外一个讲法。姜生人的姜，但是客家话教育部呢用姜啊。姜用姜给实际上提供参考。姜是指神仙佛祖的出生，按照一般的头台，一般的人呢就按姜啊。江神同姜神冇相同啊。第33药曲药局。第34护士就讲护士啊。一个护理站那个护理站啊。35注射啊。注射。36宿舍。37粉，头那粉的粉。晕读晕啊。反呢反胃的反。反就是反到那个反啊。给反胃，关于这个反胃，客家话呢胃盘都相反。盘的那个第34身份证啊，就身份证啊。身份证客家话关于讲身份证。39病历啊。病历表啊。第40药剂师。41劳保公保卡啊。就劳保卡公保卡啊。公保卡那个卡片卡。42头戏就是呼吸啊。43这个汉药、中药、西药啊，也系讲啊。汉医、中医、西医啊。44这个家护病房、家护病房。第45吐就是吐出来。下就下痢。屙就是大便。屙尿屙屎啊。盘就嘴里面吐出来啊。第46这个诊所一般的国税的医院就按照诊所，有一个国术强就诊所诊所变成诊所安尼哈。47营养葡萄沙啊。这个营养葡萄这个打针啊。葡萄沙啊。做葡萄色啊。一个营养葡萄沙啊。第48病症个病症啊。病症啊，一个病症又有一个言啊。病症。49药液呢啊。别พู讲药液呢哈。药粉、药水啊。药粉、药水。第50
大麻啊，中医的大麻啊，大麻啊，个墨宝个那跳到真什么啊，看片啊，中医个大麻啊，也挺厉害哟哈。50月叫费用缴费，叫费用啊，52休息，休息，休息就是休息。各位乡亲，以上所讲嘅共15分25秒哈，来看第一部分偏通嘅名词，第一部分偏通嘅名词，高数强、北部强，强下嚟講哈，感冒啊，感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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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流鼻水，流鼻水啊，流鼻水啊，流鼻水。第三，披薩。比賽就比賽啊，個頭氣個困難，呼吸困難就比賽啊，比賽舌頭啊嗱，比賽舌頭是差唔多嘅意思哦，嚇各位鄉親啊，比賽同比賽舌頭哦，第四嘅發炎，發炎，發炎啊，第五風腫，風腫啊嘅風腫，風腫。第六，那個濕爛啊，濕爛濕爛掉啊，濕爛啊。第七，遭殃就抓癢，遭殃抓癢。第八，促痰就咳嗽吐出痰啊，促痰。第九，糖尿病，糖尿病就糖尿病。第十，肺癌就肺癌，肺癌就肺癌。第11，結石啊，個什麼講叫做結石啊，這個那個小便啦，哦，尿道啦，這個結石，膀胱結石啊，結石。第12，那個發燒就發燒。第13，頭昏啊，通常加一個名詞，頭昏，頭暈啊，頭昏。14，不嘛個後背講啊，不偏嘅東西啊，不合就是呼吸困難，氣喘啊，這不合啊，惡下巴就是下痢，惡下巴。第16，氣急就呼吸困難，氣急。第17啊。打哈欠，打呵欠啊，一個18，杜木衰就打瞌睡，19，熄火就是熄火，就是有時候不知不覺就紅腫起來的熄火。哦，趕火嘅態啊！酸軟嘅酸冇講啊，含甜酸嘅酸啦嚇。酸軟就是酸痛啊，酸痛。第21，硬是啊，硬是就是這個大便不方便哈，有是就是軟的啊，硬硬是哈啊。第22，蛀牙齒啊，蛀牙。第23，早晚關於翻譯就講啊，吐酒，早晚就講吐酒。24，氣管炎就氣管炎。25，
很就紧紧的意思，紧紧很啊。个26 bb 啊 bb 国语是妈妈啊，这点大家注意哦。国语是妈妈，客家话、客家话呢就是 bb 麻痹，我把它分开讲啊。bb 就是等于妈妈啊，客家人这个讲国语的时候，讲国语的时间，台湾被电到 bb 哦，那个就是客家话啊。27脑膜炎，就脑膜炎。28大白夜就是疟疾啊，郭书强大白蚁啊哈。29登革热，dengue 啊。30触痛会抽痛，触痛就是会抽痛。好，各位乡亲啊，继续来看第三段。身体部分，分为郭书强、白富强安啦哈。啊，头头所讲的呢，是到21分13秒的时间，就到第一部分。好，我们一下开始来讲第三部分。第一个数就手，指甲就指甲，手指甲，脚趾甲啊，脚趾个字唔相同嘅哈，一个脚趾甲同手指甲嘅字唔同样。第三掌，手掌嘅掌哈，手掌，一个第三手指公，啊，郭书强讲手指公啊。第四指尾啊，手指尾，最细嘅手指尾，手指尾啊。第五相，这个相就是这个书相的相啊，一个手上相下相就手臂的上面叫做上相。手臂的下面就是下相，竖相。第六，这个掌是按掌啊，脚掌一个捏丝片个上掌的掌，脚掌就是脚踝啊。第七，腕就手腕的腕啊，腕部啊腕。第八，拳头同拳头有两个，卡腔啦，一个客家人的客啊，客家的客是个挑书片啦，就讲用手提，家的手提部，就卡东西的卡。用5只数字，2级数，1级数字是眼，2级数字是眼，3级数字是舌，5级数字呢就牙，看呢就是5级数字像个看东西啊，看脚这个脚，有样啊脚盘一个嗰个呢脚眼珠，就是脚眼珠，脚眼珠啊，脚到下面有个音了。脚掌就是脚的后边的那个部分啊，脚掌啊，脚趾同手指的指意思那个字模相同啊，脚趾啊，一个第五呢，脚抬头臂就大腿哈，脚下爬，脚的下面啊，脚下爬。第三呢，第七，脚膝头，脚的膝头哈，膝盖就膝头，那个脚浪肚，就是小腿的下面啊，后面的脚浪肚啊，
腳難度。第九呢，腳帶腳底下，腳帶嘅也叫做腳嘅部分。再講話內臟嘅部分呢，有按怎乜嘅咯？肝內臟呢，有分為肝、肺，這個呢肺啊。第三就心，第四呢膽。各位鄉親，頭都是講到內臟嘅部分啊，第三部分，內臟可分為肝，第二就是肺，第三心，第四呢膽啊，第五這個直腸啊，大腸啊，直腸啊，第六腎臟就野味，腎臟野味。第七胃就胃，第八腰骨就腰部啊。第九盲腸就是國語嘅盲腸啊，客家話講盲腸。第十膀胱，這個就尿泡胃啊，土話客家話講尿泡胃，冇就講膀胱這樣土啊。膀胱又講到尿泡胃啊。第11尿道就是屙尿，尿道啊，尿道屙尿嘅一個嗰塊糖啊，淋乾啊，淋乾尿道。第12血管。第13肛門就客家話師傅就肛門。第14耳膜就耳膜啊，耳膜嘅耳膜。第18那個15子宮就子宮啊，子宮按郭書強呢，子宮。好，再看呢一個頭嘅部分，有按怎乜嘅咯？一個就頭拿，就頭部叫做頭拿。耳公耳朵。第三鼻公就鼻子，啊。第四蛤蟆蓋就是下巴啊。蛤蟆蓋。第五呢頸肩就是脖子啊。第六氣管就氣管。第17人中就是我哋屁股底下背嘅一個叫做人中人中指，講法講人中啊。第10目珠就眼睛，目珠。第9牙齒。第10聽眾因為我聽筒啊，聽眾就是嘴巴最後面個喉嚨上面有一塊會塞住這個氣管的，那個叫聽筒啊，聽眾啊。11嘴角就嘴角。第13面色臉的顏色啊，臉的顏色。第13個舌頭就薩馬舌頭。第9牙齒啊，一個頭都講聽眾一個嘴角，再講一個薩馬就舌頭。14太牙板大臼齒，這個太牙板臼齒太牙板。嘴唇嘴唇。
第16，这个额头，额头就额头，额头，额头，额头。第17，眉昂诶，眉昂诶，就是耳朵上面那个地方叫眉昂诶，眉昂诶，耳朵上面一点点这个地方叫做眉昂诶。啊，第18，蛤蟆盖，蛤蟆盖，刚才说的下巴啊，下巴啊。第19，下颌，下颌就是牙齿下面的这个嘴巴下面的下颌，上颌哦，牙齿有上颌、下颌，下面的这下颌。第20，面颊，面颊就是面颊啊，肩头，肩头啊，看第5其他的部分啊，其他的部位，这个肩头啊，莫讲肩膀，就是肩膀，莫说个肩膀安尼哈，肩头就是肩膀。22，这个背囊就背部，背囊啊，背囊同背囊有两个啊，肚子啊。第4，一个肚脐就是肚子外面有一个跟母体连在一起的地方都叫做肚脐啊，肚脐。第5，胸部这个石头，胸脯啊，皮肉啊。第17，一个屎就是大便，尿的液体的啊，屎尿尿跟屎啊，这个分别血又没法讲血啊，血汗就汗。第9，清腔啊，干净。第10，污糟就肮脏，污糟。11，骨头啊，一个骨头啊。第12，筋头就是这个那个手的筋部手筋头啊，跟骨连接的地方的筋头。第13，迷踪骨就是我们坐下来，脊椎骨的最后面的叫做迷踪骨，两骨最底下的两骨就是最中间的叫做两骨啊，迷踪骨就是两骨底下的叫迷踪骨啊，这个脊椎骨啊。第14，两骨这个基部哈，那个第15，仰白骨就是肋骨那个胸部两边的这个骨叫做那个仰白骨啊，胸部两边的骨头叫做仰白骨。那翻尺骨就是肩膀上面的平平的叫翻尺骨啊。眼神是指身体，就是身体。以上是第3部分啊，各位乡亲，頭先所講嘅第1到第3部分啊，一共有34分空9秒啊。我哋一下來看第4部分，就那個本文嘅其他用語啊，其他用語嘅講法用語，譬如講搶，就請人家要做什麼，假講啊，請人頭位提倡啊，請對不起，謝謝你，也長句話時常講啊，哈，搶，但是個抽嘢時間講3隻字，搶，安尼啊，當個搶一隻字嘅呢，一個嗰啲人所講嘅講3隻字，向下講啊。
过后语哦，唱唱唱唱啊，唱安尼那个错唱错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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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错，嘿啦，那个坐下来的坐，起起起风来起鼓鼓就是蹲下来，鼓蹲下来，其实面就躺下来，面就躺下来，第五呢，擘開張開，嘴張開就是嘴擘開來，嘴擘開來第六合合就是嘴闭起来，合和合第講就是講話講合出來講乜嘅呢一樣用第七拿用手拿，放就是把它放下去拿起来，放下去，放下去。第八，點點就不要講話，點點第九，這個喝茶，一個同啉同普通話啉一樣就喝茶的意思。吃就是吃，啉就是喝啉茶喝茶一個語言的用法。第二個창문 창문嘅時候講按到乜嘅咯一個各位先前頭都所講嘅都時常用到牆乜嘅翻譯呢是有意思牆錯、牆起、牆鼓、牆面、牆擘開來、牆合、牆講牆拿、牆放下來，點點牆點點、牆喝茶這個是前後面都是話語第二呢就是請問창문第一個就講창문相面姓名창문相面姓名창문出自請問住址창문出自창문住址再講第三창문電話號碼창문也電話號碼電話號碼第四呢樣就怎麼樣樣怎樣的樣呢但是有信仰的樣用的是樣就怎麼樣這個連音字這個D呢是連音字前面是形容詞動詞也大家了解嘅樣就怎麼樣樣別不是樣去錄音是樣個同一個ที่過後창문有過後嗎창문有比較好沒有過後第六19多久啦19창문19請問多久啦창문出生的日期出生年月日耐久什麼時候以上呢就是其他的問問其他的用語有很多謝謝各位鄉親頭都所講嘅呢有個창做乜嘅一種有實況창喝茶창鼓風來창面창擘開창門相面창門出自창門電話號碼창門乜嘅電商時常用到嘅以上所講第一到第四呢共有38分53秒好我哋嚟看最後一段義用問候語也非常的重要義用問候語問候語非常重要看到人的時候按坐就很早這麼早按坐好你好好這個你好第一個我去哪呀你要去哪裡呀我去哪呀這個字呢
是连音字，前面是啊的话，一个问号。我是哪呀？哪呀？我是哪呀？一个己爱娘的是，以爱娘的是，他要怎么去？他要怎么去？己爱娘的是，以己爱娘的是南坡是讲以同己爱娘的是要怎么去其实唔但这个但呢有几个字嘛难同唔但就是你们唔但安久好嘛？安久好嘛？最近好吗？唔但安久好嘛？那只有读难的难安久好嘛？就你们的简列字唔但简列字个难这样子第六，请大家入来坐，请大家入来坐，请大家入来坐，请大家进来坐，请大家进来坐。第七，神蒙大家，神蒙大家，神蒙大家，感谢你，感谢神蒙大家，感谢感谢这个神蒙大家，感谢你。听呢，阿爸为身体当好，人不讲鬼好。我爸爸的身体很好，阿爸为身体当好鬼好，我爸爸身体相当好。第九，那个牙，人不讲他的就是牙，牙是他的牙朋友，牙朋友当奖，牙朋友当奖，牙朋友当奖。龟脑很漂亮，迪嘛家就是北部说他的，牙是南部讲他的龟讲是很又讲龟脑漂亮是吧？他的女朋友很漂亮，就说牙朋友当奖，迪嘛你知道吗？迪嘛迪嘛cái tí mà với còn thay khổ mà với bên này thì vậy là siêu hoa và cái tí mà và cái mỗi用好多话来谈我你是tí bộ我bên này thì tí mà你知道吗và cái chàng nàng phụ còn quên nào thì sớm dia he mà cái tạng viện这是骨科骨科、内科、外科、外科、妇产科、皮肤科复健科急诊检验室检验心脏心电图放射线科等有个医院伫倒里一共有很多科一个也系嘛个科俩黑亚黑黑这个字有很多的读法一个骨科、外科、外科这些第四遍你的什么身份证健保卡病历表电话出自号码年龄身高体重本就给的意思本来看的号码给我看可以吗？这样子第13有挂号有做什么你有后面接着很多东西挂号登记是登记写一个有一个那个出血交费用
你有交费用吗？你有交费用吗？啊，吃饭你有吃饭吗？啊，有吃茶吗？啊，吃饭吃茶，吃酒盐盐北方盐啊，屙屎大便，尿小便，睡么就睡觉嘛哦，一個呢一個有做乜嘅麼？有掛號麼？有登記麼？有出血麼？啊，交費用麼？啊，吃飯麼？吃茶麼？這個嘛啊，就用麼跟嘛都可以用哈。第13，1、2、3、4呢，也可以大家1、2、3、4、5、6、7、8、9、10好難10啊10啊12、13啊2同2同2冇相同啊哈，也可以講啊1、2、3、4、5、6、7、8、9數目字1啊，也可以1、2、3、4、5、6、7、8、9、10啊，這基本的語言哈1、2、3、4、5、6、7、8、9、10 1、2、3、4、5、6、7、8、9、10這樣子，也可以是有連音字3個、4個、5個、6個、7個、8個、9個、10個啊，14有什麼啊？有偏、通、陽、中、軟啊，酸軟同軟酸，硬硬的發言嘛，這是問病的時候用的啊。有偏、有通、有陽、有中、軟通、軟酸，有硬啊，硬啊，有發音嘛啊，這個就第14。第15呢？哦，在每日聲音呢有咗有孫呢，有奶嘅，有妹嘅，有新舅，有細郎，有阿公，有阿媽，有阿婆哈，阿哥、阿妹、老妹啊，朋友、親戚，窮下來嘛，窮下來，好，這個是問陪伴的人員有多少哈？我再讀一遍，有孫呢啊，孫子，奶嘅兒子，妹嘅這個女兒，新舅媳婦，細郎就是細郎就是那個細郎窮下來嘛，女婿，阿公公公，阿媽就是婆婆，阿哥老妹朋友，親戚，窮下來嘛，一起來嘛，窮下來嘛，這是問候語哈。第16，才呢個是有8音，才、起、讀也給大家好。安步的晚上，才當主在中午，才早晨早上，才下晝飯前就吃飯之前的飯前，飯後空肚是兩嘛個呢，兩包兩粒兩粒，兩次兩湯匙兩湯匙，兩碗兩罐呢兩罐兩罐，兩條也個就是是多少用語一包粒匙湯匙碗個呢條安布特呢的晚上，當主就是中午，早晨就是早上下午呢下晝早晨就早上，安布晚上，那個下晝是下午，頭夜就整個晚上，好，我們再來看17，用乜嘅呢？用人呢？
药盐啊，哈，药盐啊，用药水用药粉用药膏愛照幾天用我要照幾天來用用藥嘅時就講藥鹽呢，藥水、藥粉、藥膏，愛照幾天來用就是第18拜託拜託請做什麼拜託請來坐下來，起站起來，骨蹲下去，面就是這個躺下來，行就走路，請行路從頭氣呼吸吸氣說氣，轉折就翻身，轉折就是翻身，舉手就壓手就是舉手並手手放下來，並手就像愛加個很客氣，加個拜託，請坐就起行來，鼓行來，面行頭氣說氣，轉折舉手放手這樣子第18 19聲夢後面個聲夢感情壞色不好意思，壞色不好聲音很聲音很客氣，聲音客氣，順行就是回家的時候要順行冇有很長嘅了，所以以前冇講有很長嘅了就再也冇講再見以前啲都冇聽講再見聲夢感情壞色聲音順行冇講再見以前不可以用再見第24恭喜得到東西的時候恭喜個恭祝還未到的恭祝健康快樂以上客家用語呢各位鄉親非常感謝以上1到10吧1到5一共有52分17秒，所以客家醫學用語非法應用得當服務品質自然好，醫院同患者各有各的利益，都有利益，一點呢，希望各位鄉親開醫院也好，一個做護士也好，一個對一個客家醫學用語非法多了解啦一個語言的東西多聽多講自然就會好但是應用得當服務品質才會好，醫院同患者是各有得到好處所以點大家多研究。以上就是講本文的部分聲夢大家感謝你接下來呢一個附帶嘅部分請大家講客家語言腔連音聲母韻母韻詞結構嘅分析，一個請大家來看台灣客家電子報嘅本文語言腔聲母韻母韻詞嘅結構，一個網址一點嘅就可以看得個清楚，一共有一個23分30秒。再講到一個上課嘅中間對照聲母韻母，一個是一詞一語對照應用有共有55分41秒55分41秒，圖本大家嚟做個參考，聲母韻母韻詞方面嘅結構而知道。另外呢，就是講希望大家嚟了解講客家語文嘅特徵層嘅這個研究一個品質管治要注意3點，最重要嘅就是講核心功能，一個就語音，還有聲母韻母上調，同時一個單詞連音字有這個形式要注意了解。韻詞呢有音譯性、音譯性連音詞呢有實體字一個就核心功能是誰呢？那個中層講就講正規功能同一個延伸功能，
像一個提倡客家語言嘅有乜嘅好處呢？除了講啊，能夠服務品質提高，語言同發展各地利益以外呢，就可以大家嘅融合，互相嘅溝通，同時提升客家族群嘅地位，也可以使得，也就講啊，延伸出來嘅功能有很多，所以希望各位鄉親大家多多將一個客家語言啊，亦都課程呢，是在一個基礎語言以及一個高用語言呢，所上課所用嘅嚇，一個大下呢，希望各位鄉親認真來看，其中提示嘅土地度裡啊，一個婦女課程，一個慶祝嘅時間，那個延慶嘅時間啊，由吳春林老師編嘅指導嘅阿三所共生語呢嘅戲短劇啊，睇嘅可以看也點開嚟談看，那是呢有12分鐘可以成次嚇，各位大下上課嗰樣語言同一個基礎語言上課嘅情形，最後呢就是非常嘅感謝預算數基礎語言啊，一個醫療服務常用嘅客家客語嘅 CD， 仲有一塊 CD 啊，佢設備攤落，有兩首歌，一共有50分鐘，做基礎語言啊貼紙，可以講啊運用之妙啊，色彩非常嘅用心，所以總共嘅計劃，一個客家用語非法呢應用得當，服務品質好，語言同發展各地有利益度，所以希望各位鄉親大家共同努力來做一個事情。以上是望大家感謝你，再見。是望按知識有中意請分享，還愛拜託大家開再講客話，傳承客文化。